只是医生，我想把我父亲的情况再做得更夸张一点。都是你害的，全都是你害的，就是因为你只缠着善男不放才会变成这样的。唯一的方法就是病人想要什么就顺着他的心意做，那就是结婚，还有闵志秀消失在这个世界上。我们千万不要放弃，只要你不放弃，我就一定撑得下去。你要是没有其他企图，就放了善男吧。周一至周五晚间8点，未来戏剧台《双面情人》。